今天做一个 Suburban 的这个 misfire 对调完以后，确认的是这个 ignition coil 的问题。现在呢，这个叫点火线圈，车主呢买了一个原装的，就在我隔壁买的。这个样子呢，看起来不一样，但是呢，所有的插座都是对得上的，形状也大同小异，只是样子后面有一点点写的这样子的号码。这个旧的这个很烫。45的字眼，这个没有写45的。插座都对得上。好，现在下去。这里呢，我把这个 purge valve 拆下来了，一个旧的 purge valve，一个新的 purge valve， 然后它这个有一个故障码是evap leak detected， 那就是说有地方漏气，要么就前面的这个 purge valve 漏气，要么就是后面油箱后面它有一个通风口那里漏气，这个中文叫做碳罐电池阀。然后呢，车主呢去我隔壁也买了新的过来，然后要叫我一次性帮他把这2颗都换上去。现在就在这里换了。由于我那个大衣脱掉了，麦克风刚好挂在大衣上面，所以这一段是没有声音的。我现在正在家里配音啊，现在导演也是我，配音也是我，演员也是我，动手的师傅也是我，你说难不难？好，现在正在装上去，其实也不难，难的就是说你要知道它在哪里，要把头上的那个进气气管给它进气口，还不叫进气气管，这是进气的一个盒子吧，进气盒子拿掉。这里装10号螺丝。现在这里我已经发现没有麦克风，可能是录不到音。麦克风该移动给你。哎呀，后期还可以再加入自己的声音啊。你找什么来找那干弄可能该做视频剪接视频啊？这个就是做广告。你那个找网红啊，你曳嚟撩車啦喎！網紅日都讓你哋攞，聽知你攞。網紅之前過嚟個客啦喎，網紅。日都聽知㗎。啊，變撩咗大網紅啊！呢個撞成個車啊！大網紅做廣告咯。冇啦，那做廣告就是沒有嘛。做啲廣告就電子的啊，都這係咪啊？YouTube 咯，YouTube 咯，電子嘢都這。流量賺錢，靠流量賺錢。這樣會玩啊，各位啊！老年先講啦，現在每天1年就用這個。再插回去了。哎，我睇我嚟。冇啦，你買過來我就給你換。換個新樣。換了新，你至少說少一個問題了，少一個可能性。现在差不多了，把它装回去。刚好今天有个陈大哥啊，他也叫陈大哥，然后过来看我，跟我谈合作的关系呀，说要一起开个车行啊，然后就来这里做客，过来找我。我说你帮我先拍一下，让他帮我做一个摄影师。这个车是没有预约的，就直接杀进来了，说是我一个好友的，就好朋友的，的朋友也是做 Uber 的，突然间这个 misfire 了，然后他也有一个读码器，读了一下第4缸缺火，那我说你缺火你一定要先确认一下，然后再换嘛，不要盲换。结果我对调了一下就换好了，然后呢现在对调以后把那个那个缺火就转移了嘛，本来是第4缸转移到第2缸，那这就基本确认就是这个点火那个火星圈点火线圈坏掉了，也俗称的高压包坏掉了，去我隔壁买了一个新的过来，然后把这个碳罐电池阀也买了一个这个阀过来。
现在2样都换好了，把这个盒子装回去，基本上就没事情了。